白色轿车行驶在国道一号南下嘉义路段，车子好像右侧前后轮都爆胎了，不停冒烟，驾驶竟然还奋力往前开，而且行驶在中线车道，车子不时左右漂移，真的把两旁的车辆吓坏了，只能赶紧躲开。从来没有接触过机械修理。一旁有人按喇叭提醒，还好民雄交流道就在前方，只见白车好不容易移动到外侧车道，咦，怎么不下交流道呢？左右两旁的驾驶心惊胆战。这是发生在29号一早7点多，白车最后下了民雄交流道，停放路旁。民警盘查过程中呢，该车驾驶表示是由云林出发，欲前往嘉义竹崎，女性驾驶散发出明显酒味，经民警现场实地酒测后，超过法定标准值。路面上可以清楚看到铝圈刮地的痕迹，年约40岁的女驾驶，酒测值高达0.77，被依公共危险罪送办。已经破胎了，地面会产生高温摩擦，很容易着火，火烧车，也很容易翻车，产生更第二次事故。是很危险的。专家说，车子爆胎有火烧车及翻覆的危险，最好尽速安全移动到路边停放，通报救援，以免造成二次事故。TVBS 新闻纪简亨嘉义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